做人不能说的六句话，不管多忙都要看看。一，人活着，少说直话，太伤人，太真伤己。知人不必言尽，留三分余地于人，拐个弯，绕个道，进退自如。二，人活着，少说胡话，胡话害人害己。人生苦短，不如意十之八九，遇事冷静，看透不说透。人活一世，依靠自己，善待自己。三，人活着少说怨话，伤了自己，累了别人。生活挫折多，再苦再难，自己努力是正道。做人做事，看淡得失，顺其自然。没到来的幸福都会在路上。四，人活着少说闲话，闲话浪费自己的时间，影响别人的生活。人前一套，背后一套，小人所为，搬弄是非，口无遮拦，惹人厌。祸从口出，言多必失。静坐常思已过，闲谈不论人非。人活着，尊重他人就是尊重自己。五，人活着少说狂话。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。沉迷一时，趾高气扬，压制别人，往往没有好下场。做人有分寸，摆正位置，低调踏实，不露锋芒，诚实守信，正直做人。头顶一片天，脚踏一方土，言不可轻说，诺不可轻许。六，人活着少说恶话，良言一句暖三冬，恶语伤人六月寒。刀疮易去，恶语难消。做人厚道些，说话留口德。做人做事把握好距离。人活着，百年之后，尘归尘，土归土，镜花水月随风散去。人生一世，俯仰间，一撇一捺立天地。